接着第三则新闻带您来关注的是一则关于台湾8月的外销订单情况。经济部昨20日发布8月外销订单金额统计，为460.4亿美元，年减15.7%，跌幅较7月再扩大，呈连续12个月负成长。这意味着台湾的外销订单已经连续2年呈现衰退。经济部统计处长黄瑜玲表示，8月外销订单不如预期，主要原因是全球通膨及升息压力续存，终端需求疲软，供应链持续调整库存，客户下单保守。其中，电子产品的年减幅从7月的0.4%，8月扩大为年减17.3%，至8月外销订单不如预期，累计今年前8月外销订单金额3623.3亿美元，年减19.1%，为2010年以来同期最大减幅。黄瑜玲指出，整体外销订单表现预期。感谢您收看 TCMIC 电力 CNC News， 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